最近呢咳嗽啊，也没有不舒服，但是突然就一下子咳嗽了啊，临排的时候就突然咳嗽了那为什么咳嗽啊？我看到好多天人呐、从天上跳下来，跳到一个山峰上面，等一落下来的时候，往下一蹬的时候站起来的时候就深吸了一口气深吸了一口气深吸了一口气呢，这口气呢比普通的温度要低一点，低一点以后呢，好像吸到冷空气的刺激以后就咳嗽几下，对，我就咳嗽几下，没什么其他不舒服，当然受影响的什么呢？因为我临排一会咳一下，一会咳一下，有点受影响了原来是天人，有的天人就直接从那高处跳下来，跳到那个山峰上面，一跳下来的时候，下蹬的时候，再站起来的时候，深吸一口气，这个山峰上面比那个接近地面的时候就冷一点嘛，所以吸了一口冷气，然后我这边感应到了，现在有冷气就咳嗽一下子是这么一回事那明白了好，知道了再见再见